是已经回来了，转身了。是的，但是回来的有点晚了，这边大战已经结束了。没错，晚是其一，其二是真的身上很穷啊。哎、对，在圈内进行一个反卡嘛。其实你看，这边已在进圈，旁边还有一个沦陷，也是在进圈路上，不过很危险啊，沦陷。嗯，啊，既然圈行，我觉得现在局势已经来到了这样的一个层面上了，我们还是要顺水推舟，嗯，不要再去硬刚了，该怎么打就怎么打吧，还是按照我们比赛的节奏，一步一步的打到决赛圈。因为你要知道，场上虽然说越南队是咱们中国军团的最大的对手，对，但实际上他也有很多敌人呀，我们倒不如来一波借刀，哦，灭队，哎，对对对。好了，那既然已经做出了这样的一个抉择的话，我们就稍微等一下吧。是，这个时候肯定是要打一个慢节奏了啊、嗯、先等着圈里面的人他们去扎一些点位啊，等他们先打起来。没错，到时候咱们中国军团队啊再想办法进入到圈形比较好的位置。是的，这个时候真的是只能智取了，没有办法再强攻。我是看到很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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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集合的日本主播战队是在山头上已经跳了很久了。秃头山已经被人占领了，如果强行的从秃头山位置往前进攻的话不太好打。对，而印尼这边呢持续的汇合当中，看起来大家都在汇合啊。仔细看一下，其实我们中国军团的人数落后的劣势并不算特别的大啊。虽然说提前被淘汰的是无敌战队，上一场比赛以一个30多的超高淘汰啊拿到，但是我们还是可以是再去加加油，加加油，再去加加油，对吧？还有两支战队呢，还有冠军队以及快乐的小手，可以完全相信他们，好吧？说实话，我是比较担心。但是这个时候有一波遭遇战，火力车，一个火力车摇起来，没有地方停。王小白开着这台车会往哪个方向行驶？哎呀，被扫下来一个，前面还有一个人。这个时候只能踩着油门，赶紧再往前扎了。这是九世在驾车，沦陷这个时候还在出枪。啊，他以为是别人的车，是的，然后去扫了一下，没关系，没关系，遇上了火力车，只掉一个，这也算是福大命大了。嗯，是，而且沦陷现在目前为止在整个的比较靠南部的位置啊，也是开了几枪，不知道位置会不会被发现啊？已经被发现了，服务中高，已经被发现了，服务中高带着越南队，啊、哎呦，小二，现在只能装车上没有人了，啊、不不，哦，他是一个更大的想法，他开对冲。是的，想要混入进去，已经混进去了，哦，成功了。这个时候，我们平常训练的这个越南话就可以用出手了，放到一个，还是在准备想去打？哎呀，这个时候出手，哎呀，这时候肯定是想换一个试一个，陷入敌人的大包围圈啊！哇塞，这入到羊群当中的狼，原本已经披上了羊皮，但是没有想到前两天太饿了，这狼根本等不到下手的那一刻，直接就开咬，被羊群直接反扑。啊，那小二是给我们来了一个反转，反转再反转啊！哎呦，其实刚刚那一下，我的这个心跳已经提到嗓子眼了啊，我这个心是。但是不管怎么说啊，我觉得这一波突袭啊，也是让越南队有一些难受的，他们应该会开始。我知道了。小二这一波怎么说，其实就是在扰乱军心。哦，我们说过对方人数有优势的时候，我们只能智取不能强攻，四面楚歌，我们首先混入敌中，制造一个你们身边有卧底的这个情况。哦，这个时候他不会亲人，从这个内心层面就开始一步一步的啊，算了，我编不下去了。这一波啊，如果说一直在坚持的话，说不定就有机会。哎呀，又来了，快乐的小手，收起你的枪，跳起快乐的步伐。是，也已经混入进去了，又混入了一个，这是真的成功混入了。如果说快乐的小手带着他的队员成功混入到了印尼的这个大部队当中，印尼队啊，应该会觉得有些奇怪。是，三个人全进来了，成功全部混入。兄弟们，是跟小二学的。兄弟们，我们所有的人都到了吧？到了，大家报个数吧，一二三四五六七，怎么报到20多了？但是不管怎么样，现在少东已经混入。等一下，拉拉，老师啊，拉拉，就好像对少东起了疑心。是，哎，好像不太对劲。哎，出手了，混进去了。少东大混战，出手，谁也不知道是谁。周世和少东有点打晕了。王少爷倒地了，现在只剩下少东了。少东这个位置，如果说吃不开枪的呀。对啊，别开枪，别开枪！小东，哎呀，那是这一下，哎呀，差一点，差一点，差一点，吓一跳。
没问题。好，小董，这个时候如果不开枪的话，看看敌人会不会发现他，也很有可能再次佯装一下。是，但是外围还有一个艾特夫。哎，但是这个时候，其实少东的最后一瞬间他也没有拿枪，他是希望对方还把他认为是队友。现在对于印尼的 Enter Roof 来说，没有别的选择了，宁可错杀一万，也不能放掉这一个。是，我先打倒，如果你是我自己的人，我扶你起来不就好了吗？是的，是啊。哎呀，这一个小妙招，虽然说扰乱了对方。但是却让我们军团陷入到了巨大的劣势。是，现在只剩下两个人了。这原本是碟中谍，说好了三年之后又三年，没有想到这第一集还没有过去啊，就直接被淘汰掉了，只剩下冠军队的两位选手了。嗯，是，毕竟咱们中国的这个军团赛里面的所有主播都是这个大钢枪猛男啊，大家都站不住。看到这么多人头，指定是想去收一收。要我，我也忍不住。其实你要我，我会拔雷。拔雷，对，我会拔雷。但是你掏出雷的一瞬之间，我估计你早就被对方发现了。就是你要找一个，你不能把对方做保镖呀。你要去找一个就是别人不好发现你的位置，然后你去拔一颗雷，悄悄的。对，悄悄的。如果对面发现了，你就赶紧把雷收回来，没人知道谁你不是自己对的。没人知道是谁。对啊，没人知道是谁啊。虽然说西门峰的这个想法有一些天马行空，但是我们仔细想一下，好像也有这个成功的可能性。对，是。你要想，是一颗雷出手的成功率高，还是枪出手？你雷出手，对面不知道是哪儿人的，他不敢瞎开火。这样的一个想法，或者说这样的一个战术啊，在我们本届2021 PSI 可能是没有办法，可能是没有办法实现了。但是还有两个人，不知道能不能听到我心里的感应吧。这个不能把这个比赛当儿戏呀、啊。没错。这再怎么说，我们军团赛也是有这个冠军归属的，是一定要在最后时刻顶住。没错。嗯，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一个圈型刷新，刷给了整个的北部。哦，哎呀，这个圈确实是山底圈。是的，但是我们的人数剩余并不是非常的充裕了，这个有一点难受。而另外一边，我们刚刚在画面切走之前看到了抠脚样，还是忍不住选择了开枪。是，但这边的话是只有两个人了。我们看看印尼队，其实人数损伤的并不多啊，只是被淘汰了两位选手。Peacemaker 啊 ，Peacemaker 被淘汰了两人之后，开始了反打。印尼队开始浩浩荡荡的大军压过了，这样的话，中国军团危险了呀！很难受。危险啊！现在很危险，但是要顶了，全部顶到了。And Roof 已经来到房间内，扣掉样枪回防、哎，没有机会。现在中国军团上只剩下沦陷这一根独苗了，能不能藏在厕所里面？很危险，所有可以小待一手，对，可以小待一手。正在收看我们直播的观众朋友们，请大家把看不见刷在弹幕当中。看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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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不见。希望我主要我觉得是印尼队有没有这个戒心。嗯，我毕竟是一个军团，对，如果说他们的执行能力够的话，他们非常的职业的话，是会把房子挨个的抱团清理掉的。对，但如果说哪怕是一万当中的一点点，他就是不清，他没有那么的有纪律性，他就刚好放过了这个厕所。哦，也是很有可能，是因为毕竟这么长时间了、嗯、而且他们都已经转移在一起了，但是我们看到左边还是没有消息出来。而且啊，我们刚刚混入到印尼战队的时候，我个人觉得是人太多了。嗯、那现在印尼战队本身有两个人被淘汰的情况下，哦，混进一个沦陷不过分吧？不过分，不过分，不过分。那就要看沦陷这个时候能不能稳住了。现在最大胆的操作就是沦陷打开门走出去，直接走出去。哎，我也是这么想的，走出去。如果说但凡有一个印尼的选手打开了这扇门，那就是打开了一个潘多拉的魔盒。这个、哎、好像是有点想法。沦陷现在敌人已经近在眼前了，想要出去可能也不太可能了。只要他脸上这个人没看他，他就直接翻出去走到二楼去。Captain Bot 在四排比赛当中，他可是鼻青脸肿的这个第一名啊，挨打、嗯、他是行家。但看到这名选手的话，似乎他没有将自己的所有的势力放在沦陷身上，而是在对原点的队伍进行一个抽拔。是的，这不是没放在，是压根没看，是压根没理。沦陷说：“我和敌人最近的距离，也是世界上最远的距离，隔了一堵墙。”是，他俩一起站起来都能踢上了。没错，可惜这有人要进来了、哎，进来了一个，怎么说呀？先打倒，这个时候能补一个是一个。
没忍住，沦陷没忍住。那这样的话，沦陷将在这个厕所扛住对方成吨的压力。但是，哎，一个火扔出来，再打一个，看一下有没有机会追着打，也是再放倒一个，但是没办法，被这边。中国军团的最后一位选手沦陷，在厕所被发现之后，也是拼尽了全力换倒了对方的两名选手。是，但是这样的一个结果是已经盖棺定论了。中国赛区的军团在这一次2021的 PSI 军团赛当中，非常的遗憾啊，没有能够拿到这样的一个冠军。嗯，但是我们的比赛还在继续啊，让我们继续的把目光回到比赛当中，阶段六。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还存活的军团有四个，而越南战队现在感觉是打得很凶，对，气势正勇。这个山头你看这边日本的主播队遇上了泰国的军团，泰国的军团已经开始往前冲了。基奈和沃里啊，还是像之前一样选择了拉侧身。那这一次我们可以用泰国战队的实力来验证一下日本军团啊这样的一个抱团做法究竟是否正确。哎，是。但是其实我觉得有点靠得有点紧，大家可以稍微拉开一 点。对，你得拉枪线啊。对，你得拉枪线，你如果都在一个坑里那肯定是不行的。他们全员伏地，对，现在站着的就只有米歇尔啊。我们看到马伊马比也站起来了，是站起来就倒了，就是自布站起来就倒了，烟雾内被炸倒了。前方有一个塔拉沃，这个位置直接被发现，瞬间被大反击收掉。现在带着队友气势勇啊，再去想往前抵，但是米歇尔站起来了，这边又被放倒了。林朵这个位置可以继续的往东边拉一下枪线呀。这个时候如果没有人发现你的话，可以往旁边拉。看一下，很混乱，在一瞬之间，我们看到泰国战队的人数是已经削减得很厉害了。占领优势，日本军团有机会反打吗？三个小队都还有人存活。哎呀哈，你在旁边的石头堆藏得好好的。这个哎呀哈，怎么跑到这儿来了？啊，不会又要混进去吧？现在他这个位置绝对是可以把整个日本军团拯救于水火之中的一个位置，看他敢不敢拉枪线。没想到，是反而在拯救的。另外一个方向，我们也看到精英战队的最后一位选手啊，感觉也是出现在了画面当中。是，最后一名选手，没有想到啊，这哎，我活到了现在吧？没想到吧？但是你活到了现在，你最终还得面对对方泰国军团和日本军团的胜者啊，确实是。不过他们现在还在打嘛，你可以多去从中去挑衅一下啊，做梗。对，但是一般啊，在这种乱战当中干坏事的人啊，下场都不是特别的好，可能最先会被淘汰。是，就看他能不能给忍住吧。哦，丢雷，很聪明，不爆枪，这是之前西门峰推荐的一种方式。是。一片乱战之中，我们看到日本军团是仅剩三名选手存活，还有一个倒地。而在泰国战队那边人数是更占优势的。印尼这边遇到了一些麻烦啊，这越南队还是猛啊，是越南赛区的军团。是，但是越南赛区这边也只剩下了五名选手。毕竟是从整个的一个南部啊比较大混战的一个状态。其实越南队在之前我们的往届比赛当中啊都能够看到，他们战队是一个执行能力相当强的一支队伍，非常善于这个抱团作战啊。下一个圈形也再次刷新了，刷给了一个西切。最后的阿亚哈也是被淘汰，日本主播队也是止步于此。以目前这样的一个形势，泰国队夺冠的希望蛮大的。是，看看他能不能够在越南队到达第二名之前先把他灭掉。如果说越南队来到第二的话，那么泰国队将会和越南队比较一下这个淘汰数了，应该是。但是从上一把到这一把来说，应该是没有越南队的多一些，我感觉。那我们还是往下看吧。还是要看最后的分嘛。目前在人数上我们可以看到泰国队人数是占据了一个非常大的优势啊，是直接领先了一个小分队，还多一个。其实现在就要关键啊，就要看英特尔 Sir 能不能顶住。看他能打几个。不，似乎是他不是打几个，他现在能不能排到第二名。他现在是能不能苟住，能不能呆住了。对，能不能呆住，就呆这个石头，不用做动作，什么都不用干，只用趴在这个石头缓慢的爬进圈。你就算不用混进他的队伍里面，你只要找到一个呆的地方就行。是的，
来了，但其实相对来说比较难一点嘛，因为看到这边的话，枪线其实已经注意到他了啊，而且还被排落线，我觉得是外面。哎呀，你封什么烟啊？你爬进去不好吗，兄弟？哎呀，这个前方路漫漫啊，再怎么爬也可能被其他的战队这个眼线给布及到。确实是的，确实是没有办法了啊。对，那最后是来到了越南跟泰国队的最终 PK。这么说，从人数上来说的话，泰国队还是占有一部分优势的。像这样的军团赛呀，打到最后的一个决赛圈，肯定是人多力量大。对，这个时候感觉个人实力好像都无力回天了。是，现在越南战队人数上是只有五名选手了，而且还是一个低打高，看看这名对枪，位置人数都不占优势。是，泰国军团的主播们就你来我回，你来我回，我打了没子弹了，收回去，来一个人补枪，对吧？是，再来一个，再补枪，再来一个，再补枪，就。这个人海战术也是绝了。没错，而且反正位置好，把位置拉下去打你，不在上面消耗。哎呦，我们的甜美小主播 Luna Moon 首先打开了一个局势，艾森这位一个雷炸倒了两个，感觉要往前冲了。济南也是被放倒并不掉，把扫没有了。那现在的话，还剩下托尼萨玛，剩下托尼萨玛，机会比较小了，对于越南队来说。也是被淘汰了，托尼萨玛。那这样的话，应该是恭喜泰国战队了。是的，泰国军团是能够获得了第二场比赛的胜利，但是在具体的淘汰数量啊，在具体我们军团作战谁是冠军，我们还得等我们后台的工作人员紧张的计算一下，我们才能够知道。但是不得不说啊，这样的一个军团作战，我觉得可看性和可玩性是非常非常高的。我觉得大家其实都没有想到啊，就是第二把也是就中国队可能就这么快被淘汰了。确实你要想啊，桥被堵了，你硬去冲桥啊，真不好冲，真不好冲。是，但其实对于中国的军团赛来说呀，我觉得我们不妨换个角度去看问题。怎么说，对，就两个对吧，或者其中都开枪了，究竟是什么激起了最终的积分情况？我们看到排名第一的是越南队，最好名次第一名，次好名次第二名，总淘汰数量41个，领先于泰国队，所以他们获得了我们 PSI 这个军团赛的冠军。是，还是要恭喜他们呀。是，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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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南。越南战队不仅在军团赛当中打得非常不错，他们在四排的比赛过程当中，我们也看到了他们的运营啊，他们的协同，包括吉祥在刚刚比赛中也说了，他们的这个执行能力非常的强。其实他们的配合个人实力我觉得其实都蛮强的。如果一直保持这样的一个生猛的势头啊，不停地练不停地练，在未来的这个主播赛还是职业赛场当中，我觉得越南这一支军团啊，一定是我们不可小觑的力量。是，没错。而且越南这支军团赛的总淘汰数量是和中国队拿到了一样的啊，41个，持平的啊，就很可惜啊。如果说在厕所里的那一位选手最终能够连打带补再打倒一个的话，人头我不可能会再领先一个啊。是。不过还是非常开心啊，这应该是我阿梅解说的这个军团赛这种模式，应该是我第一次解说哦。是吗？感觉非常带感。是，其实我之前已经看过这种类似的了啊，解说过了。那还是你厉害啊。是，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数据榜的情况。首先战神榜第一名托尼萨玛。是的，这位来自越南赛区的主播朋友啊，拿到了9个淘汰。是，第二个是 ETD 啊，同样也是9个淘汰。那第三名是斗鱼的赵成柱，拿到了8个淘汰。那么我们这个第5名也是来自于我们中国赛区的斗鱼 A 阳，拿到了6个淘汰。是的，同样我们看到泰国赛区的这位 Please 啊，也是一位职业选手。是，看见队服了是吧？是。好，再来看一下钢枪王啊，首先第一名是企鹅的沦陷，2090的伤害啊！这个沦陷就是当时我们在厕所里看到的那名沦陷了。厕所沦陷是厕所沦陷啊！是。那么第二名是来自斗鱼的赵成竹，1782的伤害。第三名来自斗鱼的 EDD， 1755的伤害。第四名来自虎牙的抠脚样，1453的伤害。那么最后一名也是刚才我们说到的这名职业选手，1432的伤害。沦陷如果能够在那个厕所里面再多待一下，说不定伤害会更高一些。是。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帝国鹰眼，第一是给到了斗鱼的赵成主啊，是拿到了这个3个淘汰。是的啊，第二名第三名都是来自于越南的这个好兄弟啊。没错，大家这两个每一个都拿到了2个淘汰。那么第四名是斗鱼的 A 阳，拿到了2个淘汰。第5名仍然是那位职业的老兄啊，拿到了1个淘汰。
赵城主他的这三个淘汰就至关重要了，对吧？在上一场比赛开采访之前，我们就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对，而在感觉王当中，我们看到印尼队的整个军团啊，都是感觉王，居然没有、哦、不有一个不是，居然没有包揽这个选项。嗯，啊，我原本以为这个印尼的军团可能会大家一块走嘛，但实际上我们通过这个数据会发现啊，好像也并不是特别早就集结了。对，包括这边。布克斯威克好像也是穿了一件队服 啊对，在他的身上也是有这个对标的啊，布克斯威克，他在之前的比赛当中也是有过亮眼发挥的，鼻青脸肿。门哈班诺，穆哈班诺，这个要给吉祥介绍一下了，他就是那一位带着三位女主播出战的男选手。是，看他的颜值，我就知道他为什么可以有这样的一个队伍组成了，相当帅气啊。是的，那抠脚样也是惨遭毒打，1106的伤害都是他自己一个人承受了。而另外我们看到越南赛区的 Never Die Never Die 啊，也是被打了1105的伤害。嗯，方面的是被打了847的伤害。刚刚我以为你在打 B-box 呢，突然发了一个 Hi-Hat 的音啊。那这个确实是他的发音啊。自古他获得了847的伤害。是，包括后面的 Tony Sama 啊，他不是来自于日本那个的选手，他是来自于越南的。是的，越南赛区的选手，但是叫 Tony Sama 啊，非常有意思。他这个长相我怎么感觉特别眼熟啊？哦，像谁？像谁呢？对，非常像我们这个国内的主播啊，大家应该也发现了啊。有一点，我也觉得我应该看看你的点了。我觉得像这样的一个主播，他真的要多搞，是，真的是太有意思了。除了要多搞之外，我觉得在这个比赛的过程当中，查